爸爸，放我出去！20年前，他把7岁的残疾女儿骗进枯井，压上石头，举家搬走。20年后，他为了给儿子凑钱买房，回老宅找房产证。井里传来一个声音：“爸爸，我还在里面。婷婷，我们来玩躲猫猫好不好？”林国栋弯下腰，脸上堆着笑，努力让自己的声音听起来温柔又亲切。他的额头上有细密的汗珠，不是因为热，是因为紧张。小女孩抬起头，午后的阳光透过院子里那棵老榕树的叶子，洒在她苍白的脸上。她的一条腿有些弯曲，走路时右脚总是拖着地，像一只努力跟上队伍的小鸭子。好，她用尽全力点头，眼睛亮晶晶的，像2颗黑葡萄。对他来说，爸爸愿意陪他玩是全世界最开心的事。那爸爸数到100，婷婷要多好哦。林国栋笑着，目光却不自觉地飘向院子角落那口废弃多年的枯井。小女孩转身，一瘸一拐地努力地往院子深处跑去，像一只急于找到安全窝的小兔子。林国栋转过身，靠在墙上，开始用一种缓慢到近乎残忍的语调数数：1、2、3，每一个数字都像从嘴里吐出一块石头，砸在自己心上，却感觉不到疼。他知道，当他数到100的时候，这个他生命中最大的负担就会永远消失。2005年，云林县褒忠乡潮绰村，林国栋活了33年，觉得自己的命就像村口那条产业道路，坑坑洼洼，没一处平坦。他算不上坏人，至少在邻居眼里，他老实肯做，就是运不好。他唯一的运不好，就是他的女儿林婷婷。婷婷是他的第一个孩子，太太难产，孩子落地时就伤了腿。在这个乡下地方，传宗接代的观念根深蒂固，生不出儿子已经是不孝，生了一个残疾的女儿，更是被人在背后指指点点。林国栋觉得自己这辈子都抬不起头。每次带婷婷去庙口，他都能感觉到背后那些目光，有的同情，有的好奇，更多的是看笑话。你看林仔那个查某看，可惜了，跛脚。这个以后怎么嫁人，一辈子拖累了。这些话像针一样，一根一根扎进林国栋的心里。他开始变得不爱说话，脾气也越来越差。他把所有的怨气都算在这个无辜的女儿身上。他不打婷婷，也不骂她，但在家里，他几乎不跟她说话。他讨厌看到她那条不协调的腿，讨厌听到她走路时拖的声音。那声音像一个永远不会停的闹钟，时时刻刻提醒他的人生是失败的。婷婷的妈妈是个软心肠的女人，她心疼女儿，却更怕丈夫。她只能在林国栋不在家的时候，偷偷抱着女儿，给她洗澡，陪她说话。而7岁的婷婷却什么都不知道。她能感觉到爸爸不喜欢她，但在她小小的心里，爸爸就是天就是山，只要爸爸愿意对她笑一笑，她就觉得拥有了全世界。他会努力帮家里做事，用他那条不方便的腿一趟一趟地端水擦桌子。他只是想证明自己不是没有用的人。他越是这样，林国栋就越烦躁。他觉得女儿的懂事像一把无声的刀，一刀一刀割在他心上，直到一个消息像一道光照进了他灰暗的人生。他的太太又怀孕了。林国栋托了很多人包了一个大红包，终于在湖北的妇产科通过超音波得到了他梦寐以求的答案。恭喜啊，看样子是男生哦。从医院骑机车回家的路上，林国栋感觉整条路都在为他让路。他仿佛看到了一个健康白胖的儿子对他伸出小手。他林家终于有后了，他的人生终于可以重新开始了。可是狂喜过后，一个恶毒的念头像野草一样从他心里最暗的地方长出来，然后越长越多，把他整个人都缠住了。他要重新开始，就必须干干净净。他不能让未来的儿子有一个残疾的姐姐，他不能让这个污点破坏他完美的新生活。他看着院子里正努力踮着脚帮妈妈收衣服的婷婷，眼神变得冰冷。一个计划在他脑子里慢慢成型。他跟太太说，台中的朋友介绍了一个好工作，要带他们搬到台中开始新生活。太太当然开心，对未来充满期待。然后他开始把家里值钱的东西一样一样卖掉，但又跟村里人说自己是去台中发展，过几年还要回来盖新房子。一切都准备好了，只剩下最后一步，处理掉婷婷。他选在一个下午，太太回娘家，家里只剩下他和婷婷。他换上了最温和的笑脸，主动说要陪婷婷玩他最喜欢的躲猫猫。小女孩高兴的脸都红了。97、98、99、100，我要去找你喽。
林国栋喊完，开始在院子里找。他故意在屋子前后转了一圈，大声喊：“婷婷，你在哪里呀？爸爸快找到你喽！”他一步一步走向院子角落的那口枯井，井口不大，用一块厚厚的水泥板盖着，只留了一条缝。这是早些年打的井，后来没水了，就荒在那里。他走到井边，假装没发现什么。就在他要转身的时候，一个细细的、带着笑意的声音从井盖的缝里传出来：“爸爸，我在这里。”林国栋的心在那一瞬间像是被什么东西狠狠捏了一下，但他脸上的笑容一点都没变。“哎呦，我们婷婷好厉害，爸爸都找不到。”他蹲下来，对着缝里说：“里面会不会太暗？”“不会，我看得到光。”婷婷的声音充满了骄傲。“好，那婷婷再等一下下。爸爸去拿一个东西，给你一个惊喜。你不可以出来哦，不然游戏就输了。”“好，我不出来。”林国栋站起来，走到墙角，抱起一块早就准备好的大石头。他的手臂因为用力，青筋一条一条鼓起来。他走到井边，把大石头重重地压在了水泥板的缝上。砰一声闷响，井口被彻底封死，里面那一点点光也瞬间消失了。“爸爸，天怎么变黑了？”井里传来婷婷慌张的声音。林国栋没有回答。“爸爸，你还在吗？这个惊喜，我会怕。”声音开始发抖。林国栋转身就走，他不敢再听爸爸。“爸爸，你不要走，我会怕，放我出去。”呜呜，小女孩的哭声被厚厚的水泥板和石头压在下面，变得又小又远。林国栋冲进屋里，拎起早就打包好的行李，锁上大门，头也不回地离开了这个他住了30多年的地方。当天晚上，他和太太在湖尾会合，连夜坐车南下。客运的引擎声盖过了那个被埋在枯井深处的绝望的哭声。他告诉太太，婷婷被台中的朋友先接走了。太太信了。从此，他的人生里只有一个儿子，叫林志豪。20年一晃就过去了。2025年，台中市林国栋早就不是当年那个乡下人了。他穿着体面的 polo 衫，头发梳得整整齐齐，在一家货运公司当车队的组长。他的人生确实重新开始了。儿子林志豪长得又高又帅，大学读的是资讯工程，毕业后进了一家不错的科技公司。他是林国栋的骄傲，是他这辈子最大的指望。太太在10几年前因为身体不好，早早的走了。走之前，他还念着不知道被朋友接走的婷婷现在过得好不好。林国栋只是含糊地说：“还不错，还不错。”现在他唯一的心病就是儿子的婚事。林志豪交了一个女朋友，是台中人，两人感情很好，已经谈到结婚的事。但女方家里提了一个条件，要在台中市区买一户房子。头期款要准备将近200万。林国栋把半辈子的积蓄都拿出来，又跟亲戚朋友借了一圈，还是差了一大截，钱像一座大山，压得他喘不过气。一天晚上，父子俩坐在饭桌前都不说话。“爸，不然算了啦。”林志豪垂头丧气。“我跟小雅说，我们再等几年。”“等什么等？”林国栋把酒杯用力放在桌上。“我林国栋的儿子不能因为一户房子被人看衰小，这件事你别管，钱的事儿我来想办法。”林志豪看着父亲，没再说话。夜深了，林国栋一个人坐在沙发上，一根接一根抽烟。烟雾里，他的思绪飘回了那个他已经20年没回去过的地方——云林潮坨村。他想起了那间老房子，当年走得太急，很多东西都没带走。他隐隐约约记得老家的权状好像放在一个铁盒子里，塞在老屋的梁上。这些年，乡下地方也开始涨价了。那间老房子，那块地，现在应该值不少钱吧？只要把它卖掉，儿子的头期款不就凑齐了吗？这个念头一出来，就像野火一样烧起来。但是，一想到要回到那个地方，回到那个院子，林国栋的心就像被一只无形的手抓住，喘不过气。他会看到那口井，20年了，他几乎每天晚上都会在梦里听到那个小小的、绝望的声音：“爸爸，放我出去！”他用力甩了甩头，想把那个声音甩掉。都20年了，一个7岁的孩子被封在枯井里，不可能还活着，里面剩下的最多就是一堆骨头。他告诉自己，不怕，没什么好怕的。为了儿子，他必须回去。只要拿到权状，把房子卖掉，他就再也不用跟那个地方有任何关系了。几天后，林国栋一个人坐上了回云林的车。他没跟儿子说，只说自己要出几天差。车子越往南走，他的心就越沉。20年的变化很大，以前的小路变成了大马路。村口立了一个新牌楼，
上面写着潮厝村社区营造。村子里很多人家都盖了新房子，只有记忆深处那间老屋还孤零零地立在村子最东边，像一个被时代忘了的老人。林国栋凭着记忆找到了自己家的位置，眼前的景象让他心里一凉。围墙塌了一半，院子里长满了杂草，比人还高。木头门早就烂了，虚掩着，轻轻一推就要散掉。他推开门，一股霉味和灰尘味扑面而来。正厅的屋顶破了一个大洞，阳光从洞里照进来，照出一条光柱，灰尘在光柱里飘来飘去，屋里所有东西都蒙上了一层厚厚的灰。林国栋皱皱眉，小心地走进去。他凭着记忆，在正厅的角落搬了一张快要散架的凳子踩上去，伸手去够那根黑漆漆的梁。摸了好久，终于摸到一个冷冷的方方的东西，是那个铁盒子。林国栋心里一喜，费力地把它拿下来。盒子已经生锈了，锁也坏了。他轻易就打开了盖子，里面是一些泛黄的照片、几封信，还有几个小东西。他翻遍了整个盒子，脸色越来越难看。没有，权状不在里面。他一屁股坐在凳子上，脑子飞快地转。记错了吗？不可能啊！当年那么重要的东西，他明明记得是放在这个盒子里的，难道是放在别的地方？他开始在屋子里到处翻，每一个抽屉，每一个柜子，连床板都掀起来了，除了灰尘和老鼠屎，什么都没有。找了1个多钟头，林国栋满头大汗，什么都没找到。他烦得要死，一脚踢开一个破木箱，箱子里滚出几件旧衣服，是婷婷的衣服，小小的，粉红色的，上面印着卡通图案。林国栋的心脏猛地一缩，像是被那件衣服上的什么烫了一下。他像躲瘟疫一样，赶紧把目光移开。他让自己冷静下来，会不会当年走得太赶，把权状和一些不要的东西一起丢在西边的贮藏间？那个贮藏间就在院子的西边，紧挨着那口井。林国栋的喉咙有点干，他犹豫了一下，但一想到那100多万的缺口，一想到儿子的婚事，他还是咬了咬牙，走出正厅。院子里的草又高又密，他一边用手拨开，一边深一脚浅一脚地往西边走，空气好像比刚才更冷更湿。终于，他走到贮藏间门口，门已经烂光了，只剩半边挂在门框上。他探头看，里面堆满了废农具和杂物，全是蜘蛛网。他忍着不舒服走进去翻，哗啦，他搬开一个旧里头，跑出一窝老鼠。他骂了一声，继续翻。时间1分1秒过去，还是一无所获。林国栋的耐心快没了。他直起腰，烦躁地擦了一把汗，目光不经意地扫向了贮藏间外面。透过门框，他能清楚看到几米外那口被草和藤蔓几乎完全盖住的枯井。井口上那块他亲手压上去的大石头还好好躺在那里，上面长满了青苔，一切都和他20年前离开时一模一样。林国栋莫名觉得心里发毛，他转过头，不敢再看。就在他准备放弃，转身要走的时候，一阵风吹过，院子里的草发出沙沙的声音。不知怎的，那个声音听起来像是一个很轻很轻的叹息。林国栋全身的汗毛都竖起来了。谁？他大声喊，声音却因为紧张而发抖。回答他的只有风声。他笑自己太紧张了，一定是错觉。20年了，怎么可能？他定了定神，最后看了一眼这间破贮藏间，死了心。权状真的不在这里。他叹了口气，转身要走。就在他一只脚刚踏出贮藏间门槛的那一刻，一个声音从那口枯井的方向飘了过来。那个声音很轻，很弱，像一缕快要灭掉的烟，却又清清楚楚地钻进他的耳朵。是一个小女孩的声音，带着一种天真又奇怪的调子。爸爸。林国栋的身体瞬间僵住了。放我出去！林国栋的脑子轰的一声炸开了，他的腿在发抖，从膝盖抖到脚尖，抖得他站不稳。他一把抓住门框，指甲嵌进木头里，指节发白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20年了，一个7岁的孩子被封在枯井里，没有水，没有食物，就算是大人也撑不过7天，更何况那块石头至少70、80斤，一个孩子根本推不开。可是那个声音，林国栋猛地转头，死死盯着那口井。那块长满青苔的大石头纹丝不动地压在那里，和他20年前离开时一模一样。一定是听错了。这些年做太多噩梦，精神不好，出现幻听也是正常的。他深吸一口气，让自己冷静。就在这时，爸爸，那个声音又响了，这一次更清楚、更真切。
那个声音里带着一种奇怪的语气，像是在笑，又像是在哭，更像是一个孩子。在黑暗里等了太久太久，终于等到了他要等的人。林国栋的心脏像被一只手狠狠捏住，疼得他喘不过气。他不想过去，他应该转身就走，离开这个地方，永远不再回来。可是他的脚像不听使唤一样，一步一步，慢慢地向那口枯井走过去。草划过他的裤腿，发出沙沙的声音。每走一步，心就跳得更快。短短几米的路，他走了快1分钟，终于他站到了井边。那块大石头就在他脚下，青苔盖满了表面，雨水和岁月把它和井口长在了一起，好像它天生就在那里。林国栋蹲下来，发抖的手摸了摸那块石头，石头很冰很湿，全是滑溜溜的青苔。他试着推了推，动都不动，和20年前一样重。他趴在井边，把耳朵凑近石头和井口之间的那道缝，什么都没有。林国栋长长吐了一口气，一屁股坐在地上，果然是幻听。这些年亏心事做多了，回到这里心里有鬼，才会听到那些不该听到的声音。他擦了擦额头的汗，正要站起来，爸爸，我还在里面。那个声音就从他的耳朵底下，从那条缝里清清楚楚传出来。林国栋像被电到一样，整个人往后弹开，摔了个四脚朝天。他惊恐地瞪大眼睛，死死盯着那口井，嘴唇发抖，一句话也说不出来。还在里面？怎么可能还在里面？20年了，就算是一个活人，不对，不对，不对，这不对，这绝对不可能。可是那个声音确确实实是从井里传出来的，不是幻觉，不是风声，是一个真真实实的活人的声音。林国栋脑子里一片混乱，他爬起来，踉踉跄跄跑到院子角落，捡了一根粗木棍，又跑回井边。他把木棍插进石头和井口的缝里，使出全身力气往下撬，啪，木棍断了。他又找了一根更粗的，继续撬，石头还是不动。林国栋急得满头大汗，嘴里骂个不停。他又找到一把生锈的圆锹，用锹头卡住石头边缘，整个人压在锹柄上，用尽所有力气往下压。给我起来！锹柄弯成一个惊人的弧度，林国栋的手臂和脖子上的青筋一条条鼓起来，脸上的肉因为用力而扭曲。轰隆，石头终于动了，从井口滚下来，砸在地上，溅起一片土和灰。林国栋扔下圆锹，趴在井口往下看，井里一片黑，什么都看不见，一股潮湿的、腐烂的、说不出来是什么的酸臭味从井底涌上来，呛得他直咳嗽。他掏出手机，打开手电筒，往井底照。光照下去，井壁上的青苔和蕨类在手电光下显得很绿。井不算太深，大概3、4米，井底堆着厚厚的枯叶和烂泥。而在那堆枯叶和烂泥中间蹲着一个人，不是一个人，那是一个东西。它的外形像人，但太小了，像7、8岁小孩的身量。他缩在井底一角，2只手抱着膝盖，脸埋在臂弯里，一动也不动。他的身上穿着一件早就看不出颜色的衣服，破破烂烂的，像一块块碎布挂在身上。他的头发又长又乱，像一蓬干草，盖住头和脸。林国栋的手剧烈发抖，手机的光也跟着晃。停停停！他试着喊了一声，声音沙哑的不像自己。井底的那个东西动了。他慢慢的把头从臂弯里抬起来，光照在他的脸上。林国栋终于看清了他的样子。那是一张孩子的脸，白的没有血色，皮肤薄的几乎透明，下面的血管一条一条看得清清楚楚。他的眼睛很大，大的不正常，黑洞洞的，像2个深不见底的洞。他的嘴唇是紫色的，干裂出一道一道血口子。他抬起头，用那双黑洞洞的眼睛直直地看着井口的林国栋，然后他笑了。那个笑容天真无邪，就像一个7岁的孩子终于等到了来找他的爸爸。爸爸，他说，声音轻得像一片落叶，你终于来接我了。林国栋的脑子嗡的一声，眼前一黑，整个人差点栽进井里。他拼命往后缩，屁股蹭着地往后退了好几米，直到撞上围墙才停下来。他大口大口喘气，心脏快从胸口蹦出来。那不是人，那不是他的女儿。他的女儿20年前就死了，是他亲手杀的。井底那个东西，不管它是什么，都不可能是婷婷。可是那个笑容，那个声音，林国栋闭上眼睛，拼命摇头，想把那些画面甩出去。可是越甩，他们就越清楚。他听到井里传来闪弹闪的声音，像有什么东西在往上爬。
他猛地睁眼，看到一双惨白的小手从井口伸出来，扒住井沿。不！林国栋连滚带爬站起来，跌跌撞撞往院门口跑。他跑太快，被门槛绊倒，整个人摔出去，膝盖和手掌都破了皮。他顾不上疼，爬起来继续跑，一口气跑出院门，跑上村里的马路，才停下来。他弯着腰，双手撑在膝盖上，大口喘气，汗水顺着脸往下滴，滴在地上，很快就湿了一片。几个路过的村民看到他，停下来，好奇地看他。哎，你是林国栋？一个头发白了大半的阿伯认出他，眯着眼睛走过来。真的是你哦，国栋啊，你回来了，这都多久了？20年有了吧？林国栋抬起头，看着那个阿伯，半天才认出来，是以前的邻居王金水，金水叔。林国栋的声音还在抖。王金水看他狼狈的样子，又看他身后那座破院子，眼神里闪过一丝异样。你这是回来看看？林国栋吞了口水，努力让自己正常一点。回来找点东西。王金水点点头，没再问。他拍拍林国栋的肩膀，说：“走了，去我家坐了，泡茶。”林国栋犹豫了一下，跟着王金水走了。王金水的家在村子另一头，是一栋新的3层楼，院子里停着一辆休旅车，和林国栋那座破老厝比起来，差太多了。王金水的太太是个圆圆脸的女人，看到林国栋愣了一下，然后热情招呼他坐下，倒了一杯热茶。林国栋捧着茶杯，手还在抖。王金水坐在他对面，点了一根烟，吸了一口，慢慢地说：“国栋啊，我跟你说一件事儿。”林国栋抬起头看他：“你那个老矬！”王金水吐出一口烟：“这20年没人敢进去。”林国栋的心一紧：“为什么？”王金水沉默了一下，像在想怎么开口。他太太在旁边接话，压低声音说：“闹鬼啊，那个老矬闹鬼！”林国栋的手抖得更厉害了。什么闹鬼？王金水太太说的眉飞色舞，像在讲一个精彩的鬼故事。你走了以后，头几年，村里人晚上经过你家门口，都会听到院子里有小孩子在哭，就是那种查某阴仔的哭声，呜呜咽咽的，听了会起鸡皮疙瘩。后来有人大胆爬墙头往里看，你猜怎样？林国栋摇头，那口井。王金水太太一拍大腿，那口井的盖子有时候盖着，有时候开着，明明没人进去过，那个井盖自己会动。林国栋后背一阵一阵发凉。后来啊，王金水接过话，村里有几个不信邪的少年仔，白天翻墙进去看，他们说那口井明明被大石头压着，可是井边都有小孩的脚印，小小的，赤脚的，从井边走到院子里，然后又走回去。他们说那些脚印湿湿的，像刚从井里爬出来，在院子里走一圈又回去了。王金水太太补充，林国栋的脸白得像纸。村里老人说，王金水深深看了他一眼，那口井里面怕是有不干净的东西。后来就没人敢靠近你家了，连你家门口那条路晚上都没人敢走。王金水太太突然凑近林国栋，声音更低了：“国栋啊，你跟阿叔说实话，你那个查某恨婷婷到底是去了哪里？”林国栋的心脏像被锤子砸了一下，他张张嘴想说些什么，却一个字也说不出来。王金水看着他，目光又深又复杂。你当年说婷婷被你朋友接走了，王金水慢慢地说，可是我们大家都知道，你哪有什么朋友会帮你养小孩？你在台中又不认识什么人。林国栋低下头，不敢看王金水的眼睛，而且王金水又点了一根烟。你走了以后，你太太后来回来过一趟。林国栋猛地抬头，什么？他回来找婷婷。王金水说，他说他越想越不对劲。你说婷婷被朋友接走，可他从来没听你说过有什么朋友。他一个人回来了，在你家那个院子里找了一整天，哭了一整天。后来呢？林国栋的声音沙哑。后来他走了，再也没回来过。王金水叹了口气，再后来就听说他生病走了。林国栋的眼眶红了，他想起了太太临走前还念着婷婷的名字。他当时只是含糊地说他去看过婷婷了，婷婷过得很好。太太信了，带着一个谎言闭上了眼睛。国栋啊，王金水语重心长地说，有些事儿做了就是做了，瞒不住的。这20年你有好好睡过觉吗？林国栋的眼泪掉了下来。他想起了这20年来的每一个夜晚，他都会在噩梦中惊醒，梦里总有一双小手从黑暗中伸出来，抓住他的脚踝，一个声音轻轻地说，爸爸，放我出去。他以为逃到台中，逃到没有人认识他的地方，就能把这一切都忘掉，可是他忘不掉。
那个声音，那双眼睛，那个笑容，像烙印一样刻在他灵魂里，永远抹不掉。金水叔，林国栋擦了擦眼泪，站起来，我要回去。回哪里？回那个老阔。王金水看着他，沉默了很久，然后点点头，我陪你去。林国栋摇头，不用，我自己去，有些事要自己面对。林国栋走回老厝的时候，天已经快黑了，夕阳把院墙的影子拉得很长很长，那口井在暮色中像一个黑色的洞，深不见底。他站在院门口，深吸一口气，走了进去。院子里很安静，安静的不正常，没有虫叫，没有鸟声，连风都停了。整个世界仿佛只剩下他的呼吸和心跳。他走到井边，往下看，手电筒的光照下去，井底空空的，什么都没有，枯叶、烂泥、青苔都在，可是那个东西，那个缩在角落里有小孩身形的东西不见了。林国栋愣住了，他明明看到他在，他明明听到他说话，他明明看到那双手扒住井沿，去哪儿了？他拿手电筒往井底仔细照了一圈，又照了一圈，什么都没有。井壁上只有青苔和蕨类，井底只有枯叶和烂泥，好像刚才那一幕从来就没有发生过。林国栋站在井边，脑子里一片空白。就在这时，他身后传来了一个声音，轻轻的、细细的，像一根针掉在地上。爸爸！林国栋的身体僵住了，你回来了。那个声音就在他身后，近的像贴着他的背。林国栋慢慢的转过身，月光下，一个瘦小的身影站在他身后不到1米的地方。他还是那个样子，7、8岁小孩的身量，破破烂烂的衣服，干草一样的头发，白到透明的皮肤和那双大得不正常、黑洞洞的眼睛。他抬起头看着林国栋，月光照在他脸上，林国栋终于看清了他的五官，那是婷婷的脸，和他记忆中一模一样。圆圆的脸，小小的鼻子，微微翘起的嘴角，只是太白了，白得像纸，像雪，像从来没见过阳光。他的嘴角慢慢弯起来，露出一个笑，那个笑和20年前一模一样，天真、纯粹，充满了信任和欢喜。爸爸，他说，我等你等了好久好久。林国栋的眼泪像水一样涌出来，他想说话，可是喉咙像被什么堵住了，一个字也说不出来。他伸出那只惨白的小手，轻轻拉住了林国栋的手指，那只手冰得不像话，像握着一块冰。爸爸，他歪着头看他，我们再玩一次躲猫猫，好不好？林国栋终于忍不住了，他蹲下来，张开双臂，想要抱住他，可是他的手穿过了他的身体，抱住的只有一团冰冷的空气。他站在那里，依然笑着，依然看着他。爸爸，他的声音轻得像一阵风。这一次换我来数数，1、2、3。林国栋跪在地上，泪流满面。月光下，那个瘦小的身影一边数着数，一边慢慢的往后退，退向那口枯井。4、5、6，婷婷。林国栋终于喊出了声音又哑又绝望：婷婷，对不起，爸爸对不起你。他停下脚步，回过头，用那双黑洞洞的眼睛看着他。爸爸，他说我不怪你，可是他顿了顿，你要留下来陪我。林国栋愣住了，你说过玩完游戏要给我惊喜。他歪着头，那个笑容慢慢变了，变得诡异，变得扭曲。可是你没有，你骗我，所以这次换你进去。林国栋还没反应过来，身后突然有一股巨大的力量推着他往前，他的脚不受控制地迈开，一步一步走向那口井。不要，婷婷，爸爸知道错了，爸爸对不起你。他拼命挣扎，可是那股力量太大，大得他根本无法反抗。他走到井边，往下看，井底不再是枯叶和烂泥，而是一片漆黑，黑得看不到底。那股力量猛地一推，林国栋整个人掉进了井里。黑暗中，他听到一个声音从井口传下来，越来越远，越来越轻。97、98、99、100。爸爸，你藏好了吗？我来找你喽。3天后，林志豪因为联系不上父亲报了警。警方在云林潮撮村的废弃老锅里找到了林国栋的车，但人怎么也找不到。那口井被人发现时，井口的大石头被移开了。警方用绳索下去搜查，井底什么都没有，只有枯叶和烂泥。但有一个奇怪的事，
井壁上有用指甲刻出来的字，歪歪扭扭的，像是一个孩子写的。爸爸在这里。字的下面有一个小小的手印，像是孩子的。村里的人说，那天晚上有人看到林国栋从王金水家出来，往老靠的方向走，之后就再也没人见过他。王金水什么也不肯说，只是从那以后，他每天晚上都会在老巢门口放一碗饭，点3炷香。有人问他拜谁，他说拜一个爸爸和一个查某扛。又过了几天，林志豪在老厝正厅的梁上找到了那个铁盒子，盒子里除了照片和信，还有一张权状。权状下面压着一张泛黄的纸条，上面是林国栋的字迹：婷婷，爸爸来找你了，这一次爸爸不会骗你。林志豪拿着那张纸条站在院子里，看着那口井。第一次听村里人说起他有一个姐姐，一个他从来不知道的7岁的姐姐。那天晚上，林志豪做了一个梦，梦里一个瘦小的女孩牵着他的手，带他走过一片很亮很亮的光。女孩回头看他，笑得很开心。弟弟，他说，跟爸爸说，我不怪他了，你要好好照顾自己。林志豪醒来的时候，枕头湿了一片，他再也没有去找那口井。但他每年清明都会回潮撮村，在那个老撮的院子里烧1炷香，3炷给妈妈，3炷给爸爸，3炷给那个他从未见过面的姐姐。香灰被风吹起来，飘向那口枯井，飘向天空，飘向很远很远的地方。有人说，风里有一个小小的声音，轻轻地说：“谢谢弟弟。”大家好，我是人间实故事。今天讲的这个故事，听得我五味杂陈。林国栋当年把亲生女儿封进枯井，逃了20年，最后却被那声爸爸放我出去，拽回了深渊。有人说他是罪有应得，但我海哥觉得，真正的男人不是没有犯过错，而是敢于面对自己犯下的错。他最后跳下那口井，不是被逼的，是他终于做了一回真正的父亲。血缘固然重要，但良知才是为人的根本。他给了女儿一个迟来的交代，也找回了自己丢失20年的灵魂。这就是人性的复杂，在最深的黑暗里，也能照见一丝微弱的光。我是人间实故事，愿每个付出真心的人都能被温柔以待。记得点赞、订阅，我们明天见。